除了會痛，一切都美好。除了挫折面前仍有路，除了厭世總有某些修補可以做。殘破世界令人學成，悲觀中找鼓舞，來宣減身邊恐怖。能照料你日子都不算早，盡量去彌補。難逃那煩惱，修補亂世中一起蒼老。沿途在修理着熄了的曙光，祝你在亂留下平安。真愛是任何形狀，對付百孔千瘡，誰能望穿我這種堅壯非堅壯？